姐妹，能不能开一下空调？好热。姐妹啊，现在夏天了，电费那么贵，要不是很热，远一点吧。不开了。姐妹，你倒是把窗户开下，那么热。姐妹，窗户更不能开了，要是被人家看到我们家还没装空调，让人家笑。姐妹，你不顾自己的死活，也顾一下我的死活呀！你看我个妆都没了呀！姐妹，也不是很热啊，忍忍就好了，心静自然凉嘛。